Hello， 台湾的朋友，好。那么，我全身呢很肮脏啊，很多油了。其实我不是一个肮脏的人咯，因为刚刚我去夜市啊，很拥挤啊，所以很多汗。那么最主要呢，这一次要跟台湾的朋友介绍马来西亚的这个夜市美食。噔噔噔噔啊，看到的是，还不是看我的脚，我脚是不给吃的。啊，来，上回来，上回来，我每一样介绍，为了卫生一点，所以我用纸袋包住，我就不要拆开了。这个是白糯米饭，有点蓝色在里面，看到吗？啊 ，OK， 啊，就不要流口水啊。啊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我本身我最喜欢吃的这个，这个我们叫做广东话叫金龙包，华语叫做金龙包，华语叫金龙包啊，薄薄一片的啊，里面有花生的，很爽口的，就有点啊香。Waffle 啊 ，but this is not waffle 啊。接下来啊，这个因为包住了，我就懒得打开。OK， 我打开啊，这个好吃，这个烧豆腐啊，这个豆腐烧豆腐，你看，你可以放点姜下去，哇，你看到吗？那些花生啊，我跟你讲啊，好吃到啊。有初恋的感觉啊 ，OK。接下来，还有这个，啊，这个薄饼，看到吗？不开胃是吧？所以你不要吃，我吃就好了。OK， 薄饼，啊，接下来放回进包，放回进纸袋喽。那么这里还有一些面包，啊，面包，就明天的早餐。所以我们吃早餐是很重要的 ，OK。啊，接下来还有这个，啊，这个时钟，啊。因为时钟是不可以吃，但是我想讲明马来西亚的夜市有很多东西卖了，包括时钟，没有了，拜拜。